酸辣粉啊，你别等出去买了，像我这么做，酸辣爽口又开胃。不信的话，你试一试。空碗中加入葱花、蒜末、一点的盐、鸡精、胡椒粉，半勺的海鲜酱油，再加入1勺的香醋，一点的白糖，再加入1大勺的辣椒油，将料汁搅拌均匀之后备用。准备提前泡好的红薯粉，锅中水开呀，下锅焯2分钟就行。视频看到这儿了，手机有电的家人们就给老弟点个赞呗，就是对着屏幕点2下，点2下就行，谢谢你了。焯熟之后啊，捞出料汁中加入2勺的猪粉汤，倒入烫好的粉丝，加入提前炸好的花生米和香菜、榨菜，给它翻拌均匀之后啊，就可以食用了。酸辣粉就制作完成了。如果您每天不知道吃什么做什么，您就关注我，关注完之后呢，才能找到我。最后啊，还是那句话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感谢您的关注。